觉得大家可以，大家也肯定也可以帮助到台上的人的一个方式，这样。我自己其实，在唱歌的时候，很喜欢看大家的眼睛，这样。就是当如果等一下，我们等一下眼睛对到彼此的时候，你可以好好看着我，对我来说就是一个很大的支持，这样。那你说大家可能会害羞，但不用担心，我不会害羞，这样。好，你们要害羞也可以害羞，这样。就是看着我的眼睛，我会感觉到，就是，这个。会觉得大家是跟我们是跟我台上跟台下大家是同在同一条线上面，这样，所以大家看到彼此的时候也可以看着对方眼睛，这是一种很美的支持哦。我觉得在台湾大家可能比较不会就对到眼睛的时候比较不会有那些连接，但我到夏威夷的时候就是他们看到眼睛就跟你打招呼，就是你只要对到眼，然后他就会 say hi 或者是讲，他们好像叫 aloha 还是什么，他们就会讲他们的那个打招呼的语言，但我忘记了他们那句话叫什么。所以当等一下看到彼此的时候，你就可以看着我的眼睛，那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支持。好，下一首歌呢，想要邀你们一起唱。哎呀，还好，是我的鞋子。啊，还好，鞋子没事的。还好，我是倒在专辑上面。我们昨天还很担心会下雨，这样，而且今天真的是超级感谢这个天气。然后哇，下午那个雨在中午的时候下掉，然后现在就哇，好爽，然后就今天可以松松，不用去躲雨的。啊，下一首歌，我们来玩一个游戏，好了，我们想要帮大家分布一下。好啊，你帮我拍一下。好，了解。OK， 然后顺便讲个故事啊。好。好。嘿。然后，好，谢谢。OK， 反正那就这首歌呢，应该大家很多人都有听过，它叫《请带走我的勇气》。好，前面有一段在哼的时候，想要大家一起唱。然后我们今天想玩个游戏，刚刚听大家唱歌都很厉害，想要帮大家分成两步，可以吗？我帮大家分成就是左右两个声部，这样我从中间切过去，嘿。这边再分过去，然后切到那个橘色衣服的，然后右手边呢帮我唱和音，然后左手边帮我唱主旋律。那主旋律就是我等一下会唱，然后如果你真的觉得干和音很难，然后就唱主旋律没有关系，就是会听我唱的。好，我教你们怎么唱。主旋律呢是这样，好，来我唱一次哦。好，但挑战的来了，和音的帮我这边来唱的，然后主旋律的你帮我继续唱可以吗？然后我教他们唱的时候，你们会叠在一起这样，可以吗？好来，
是最后一次，然后大家合在一起，可以哦，感谢哦，准备好了吗？好，我不要用麦克风，我们试试看这样。